大家好，今天将为大家展示如何更换 UVD TF60 的 X 轴电机。在开始之前，请准备好螺丝刀、内六角扳手以及新的 X 轴电机。首先，我们把小车往左移，点击左键。现在我们把机器左侧虫洞轮的上面的钣金，这两颗固定螺丝先把它松了，然后这个位置它有一颗螺丝是调节这个钣金的前后的，我们也要把它松掉。然后我们把这颗螺丝给它松掉。把皮带松了就可以了，然后我们先把皮带给它拉下来。我们把皮带取掉之后，它这里前后一共4颗螺丝，这个钣金前后这里2颗，后面2颗。我们先把它的信号线和电源线给它取掉。然后我们把这个主动轮给它取下来，把这2颗螺丝拧松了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把它上面的4颗固定螺丝给它取下来。拿到新的电机之后，我们把它装上去。螺丝上紧之后，我们把这个主动轮给它装上去。轮子的这颗螺丝要对准这个平面。我们先把这一颗螺丝上紧。然后再把这颗螺丝给它上紧，然后我们把它的信号线和供电线给它接回去。然后我们把这个电机给它装回去。然后我们把这个皮带给它先套上去，然后我们现在把这个螺丝给它调紧一点，让皮带处于微绷紧的状态。我们把皮带调到处于微绷紧的状态就可以了，然后把这上面2颗固定螺丝给它上紧。在通电之前，我们需要先进行一些基本的测试。左右推动小车，检查电机旋转是否流畅以及皮带是否走位。然后通电轻推小车，检查电机的自锁功能是否正常。如果一切正常，说明 X 轴电机更换完成。